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慢食慢语。回顾了一下我之前拍的几期视频，发现很久没有做烘焙类甜点了，所以今天我们来做一个轻乳酪蛋糕。需要用到的几样材料很简单，主要是奶油、奶酪、黄油、牛奶、鸡蛋、低筋面粉、玉米淀粉，然后是细砂糖。虽然材料简单，但我觉得这款蛋糕是失败率比较高的一款基础蛋糕。在制作的时候呢，需要比较细心，有比较多的注意事项。首先，我们把鸡蛋的蛋黄和蛋清分开，尽量选新鲜一点的鸡蛋，这样你分的时候不容易把蛋黄给弄破。蛋黄一定要小心，不要混到蛋清里头了。在分每一个鸡蛋的时候呢，你最好都单独拿一个碗，然后要确保这个蛋清是很干净的，里头没有混入蛋黄之后呢，再倒入到一会儿要打发蛋清的大碗之中。分开之后呢，先放在一旁待用。现在呢，你找一个小的锅子，里面装上开水，再拿一个大的碗放在锅子上，让碗的下面接触到热的水蒸气。把奶油、奶酪、牛奶和黄油都放在这个大碗之中，就靠着下面蒸汽的热度，让这三样食材混合在一起，让奶油、奶酪和黄油都能够融化，然后混合成这种比较细腻的奶酪糊。再把鸡蛋黄一个一个的倒进去，每加入一个的时候呢，都快速搅拌一下。这个时候用蛋抽就可以了，把这个奶酪蛋黄糊搅到顺滑，没有颗粒的状态。然后呢，现在把低筋面粉和玉米淀粉一起过筛，分2次倒入到这个奶酪糊中，继续用蛋抽来搅拌，把它搅成均匀的面糊。搅好之后的这个面糊应该是比较细腻的，如果你不放心，可以过一下筛，去掉它其中可能残留的一些细小的面疙瘩。过筛好之后，这个奶酪面糊就拌好了。这个时候的面糊呢，应该还是略有一点温度的，所以呢，要把它先放到冰箱去冷藏，大约20分钟就可以了。冷藏一会儿，它的质地会变得比较浓稠，这样一会儿和蛋清混合的时候呢，会比较好拌匀。在等待冷藏的过程中呢，可以来准备一下一会儿要用的蛋糕盘，拿一小块黄油涂抹在蛋糕盘内。因为我用的不是不粘的模具，涂抹黄油可以防止蛋糕粘在蛋糕盘上。其实这款蛋糕呢，最好是能够用有不粘涂层的模具来做。不粘的模具能让蛋糕在烤的过程中更加不容易开裂，并且涂抹之后也会比较漂亮。再在底下垫上一张烘焙纸。注意烤这个轻乳酪蛋糕的时候，不要用活底的模具，因为一会儿我们要把这个蛋糕盘放在水中，用水浴的方法来烤。用活底模具呢，非常容易进水。虽然有人说可以包锡纸来防止它进水，但是我自己的经验是，包上锡纸后仍然有很大的几率有水蒸气跑进去。在面糊冷藏的差不多的时候来打发蛋清，在蛋清开始打发之前，先加入1半的细砂糖，打到出现比较粗的泡沫之后，再把剩下的白砂糖加入。因为这个蛋清呢，我们希望它打发到比较细腻、稳定，然后没有大气泡的程度，所以呢，不要用太高的速度来打发它。我用厨师机是用了4档，然后调到6档，然后最后回到4档，这样。我总共用了2到3分钟，然后根据不同的机器的功率不一样，需要的时间可能会略有区别。不过呢，一定要注意不要把这个蛋清打发过头，这个是轻乳酪蛋糕能不能成功的至关重要的一点。打发的程度呢，就是湿性发泡就好了。所谓的湿性发泡呢，其实到底应该是什么程度，我觉得可能每个人有自己的看法，但是我认为是这样，把这个打蛋器的头提起来之后，这个前面带起来的蛋清呢是直接垂下去的，不会形成一个有弯度的角。垂下去的这一段呢，你轻轻的抖一下，它就会掉下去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时候蛋清还有一定的流动性，这个时候就可以了。不要把蛋清打发到有弯角或者是完全的没有流动性，那样的话你后面的蛋糕烤出来会非常容易开裂。蛋清打发好之后呢，把面糊从冰箱拿出来，同时呢，这个时候你可以把烤箱开始预热了，预热到160度。然后先取1/3的蛋清倒入面糊中，用你的橡皮刮刀把它拌匀。
这个时候两者应该是非常容易混合的，随便拌一拌就能够拌得很均匀。如果这个时候你发现蛋清没有很容易的就混入面糊之中呢，说明你可能是打发过头了。拌好之后呢，把剩下的蛋清倒入一个大盆子之中，再把之前拌好的面糊给倒回到蛋清之中，继续用你的刮刀用往上翻拌的手法把这两者混合均匀。这个翻拌指的是你把橡皮刮刀呢从盆底划过去之后呢，然后往上翻过来，把你刮刀上的这一部分面糊给折叠到上层，然后转动一下盆子，然后不断的重复这一个过程。不要像打鸡蛋一样的去打圈的去拌这个面糊。其实呢，这个轻乳酪蛋糕的面糊应该是很好拌的，所以大家也不用太担心会消泡或是怎么样。如果你在拌面糊的时候发现消泡了，那么很可能是蛋白打发的程度不对，或者是之前的奶酪面糊温度太高。只要注意到这两点，应该这个面糊是很容易就能拌匀的。拌的时候动作要快速而轻巧。拌好之后，把面糊倒入到蛋糕盘中。这个时候的面糊呢，应该是没有太多大气泡的，非常细腻。前面我说过了，烤这个蛋糕一定要用固底的模具，千万不要用活底的。如果你实在没有这种圆形的蛋糕盘，用这种小的吐司盘也是可以的，只要它的模具是整个一体的，下面不会进水就行了。然后呢，就是在下面找一个烤盘，把蛋糕盘放进去之后呢，在下面的烤盘中注入冷水，大概1到2公分高。这个时候把面糊放进烤箱里，要放在烤箱的最下层，在160度的温度下烤20分钟。这个时候160度的温度是为了让蛋糕表面能够结成一层皮，然后稍微有一点上色，并且因为你把一盘水放到烤箱里头之后，烤箱的温度会降低一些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烤了20分钟之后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因为蛋清的打发程度并没有很高，所以这个蛋糕应该是在比较缓慢的爬升，而且表面呢也最好不要凸起来，是整个蛋糕比较平整的往上升。然后呢，把烤箱温度降低到130度，继续再烤1个小时。如果你实在没有固底的模具，只有活底的蛋糕模呢，那么你可以在烤盘上放上一个烤架，在烤盘里放水，让蛋糕的底部不要接触到水，这样烤也是可以的，只是它开裂的几率会大一些。现在呢，距离蛋糕烤好大概还有15分钟，这个时候蛋糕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只是比模具呢略微高出来一些，整个蛋糕并没有长得很高，只有这样才能够保证蛋糕不会开裂。等蛋糕烤好之后呢，也不要急着从烤箱拿出来，把烤箱关掉之后开一个小缝，然后在门缝上插一个锅铲之类的物件，把蛋糕留在里面待上大概半个小时。因为刚烤好的蛋糕很嫩，需要放在里面多待一会儿，让它的结构比较稳定。半个小时之后呢，把蛋糕拿出来脱模，这个时候蛋糕应该已经和蛋糕盘之间呢自动的会分离出一个缝隙了。然后你找一个平板的物件，或者是一个比较平的盘子，放在蛋糕的模具上，把它倒过来，稍微的抖一抖，蛋糕就会自己掉出来了。再找另外一个盘子，再扣在蛋糕的底部，然后再反转过来，就可以脱模了。脱模的时候呢，动作要快一点，不然这个蛋糕的表皮很容易粘在盘子上就被粘掉了。脱模之后，先放在室温下彻底的凉透，然后再放到冰箱去冷藏。我一般会冷藏1整夜，第2天再吃。要吃的时候，把刀子用热水烫一烫，让刀子有一定的热度再来切，就能切得比较整齐。轻乳酪蛋糕一定要冷藏之后口感才更好。轻乳酪蛋糕是一款很常见、很基础的蛋糕，但是要做得好呢，是需要注意到比较多的方方面面的细节的。最容易出现的开裂问题呢，和蛋白的打发程度、烤箱的温度以及你使用的模具都有关系。因为视频的长度所限，我说的比较简单，在我的网站上我有写比较详细完整的失败原因和各种分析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。冷藏之后的轻乳酪蛋糕呢，吃起来是非常湿润轻盈的，有入口即化的口感，味道也不会过于甜腻，相信大多数人都会爱吃这款蛋糕的。希望你们喜欢这一集轻乳酪蛋糕做法的视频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在下面点赞、订阅我的个人频道，或者到微博上来关注我。最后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